赛正式开始。现在场上白色球衣的就是来自中国台湾的高雄幺三七，然后黑色球衣的就是来自中国澳门的战狼联，战狼联率先得到一分。王振文这一球有点点可惜了。差一点点。现在球来到了柯中凯的手中，这个上篮漂亮，对手完全没防住。高雄幺三七开张了，战狼连再得一分。冲撞上篮得分。紧随其后啊，看来在刚刚开场的时候，两队都是选择一个内线的进攻方式。这球传得好，上篮。现在场上比分来到了3-3。王振文第一次罚球，罚球命中。现在球权给到了战狼联，这个传球不错，唐志坑。一个外线的尝试没有成功。再进一球。双方现在比分咬得都很紧啊，这球漂亮，外线两分到手。又是一个两分球。
方现在逐渐开始往外线转移了。猛男得分，又一次上篮，两支球队现在的比分是8-9，犯规次数同样都是2次，然后现在也是进入了第一次媒体暂停的时间。战狼连罚球，罚球命中。战狼威力第二罚。第二次罚球命中。第二罚命中。不能改。黄颖元两次尝试上篮啊，但是他对面这个实在是有点高，截胡这个身高还是有一定的优势的。罚球命中，手机头再给小李梅，加速，今天出去命中，这球不错，这球12秒分的分差，我看安全打身体，尝试一个外线，弹在这个篮筐上面弹开了。这球漂亮，防不错，但是这球打得也很精彩。我们出起来，跟咬得也很紧啊。你方上篮，我方接着上篮。这个走位真的，对方完全没有反应过来。13-14。请求暂停。来吧，现场的朋友们，让我们一起跟随音乐的节奏拍拍手。拍起来！
赛继续，现在这个球权是给到了高雄幺三七这边。小李培进行了两次尝试，终于这一球投中。现在比分已经到了14-14，再次打平了。战狼连又进一分。外线的一个两分球没有投中。转换球权给到高雄幺三七这边。再次转换球权，两分球命中，上篮得分，双方真的比分咬得太紧了。现在场上比分已经来到了17-17，同时呢也进入了四分钟内的第一次死球，也就是第二次媒体暂停的时间。在平分的状态下，双方就要再商量一下战术了，因为只差一次。唐志肯带着球，一个两分没有投进。不错，高雄幺三七再得一分。漂亮，截胡。现在场上比分已经到了19-19，但是高雄幺三七这边已经是六次犯规了，如果下一次再犯规的话，就要给对方两次罚球的机会了。那在这样一个分点的情况下，罚球机会就至关重要。我们来自中国台湾的高雄幺三七率先拿到21分啊，结束了这场比赛。这场比赛也是我们整个淘汰赛的最后一场比赛。